大树是第一届植树节所栽种的。欢迎网友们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及订阅，进入受找播放清单，找到闽南语已经过十三斤黄金竹下面，还有超级简易英汉字典有声书，盐水月经港分节艺术品取向记录，盐水目前工作会完整版本，喜欢可自行用软体测录。生日祝福，诸事吉祥，福慧圆满，阖家安康，财源广进。欢迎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及订阅，感谢您。在盐水族埔国小北边有一棵大树，是第一届植树节所栽种的。欢迎网友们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及订阅，进入后找播放清单，找到闽南语读经或十三经读经逐字念，还有超级简明英汉字典有声书，盐水月经港分节艺术品影像记录，盐水护壁宫庙会。